有这一窝，哦，太漂亮了这一窝。现在又是大部队，看好多人。这是个菌吧？啊，这石灰菌，这瓶子还挺好的。这也是一窝吧？哦，还瓶子好得很哈，这石灰菌。哦，这个是什么菌啊？哇，这个是，哇，这是那种粘团子啊！哇，你看这里好多。这个也是吧？这种小乌虫，大精品啊！不错吧？哇，好香啊！真香真香！哇，那全都是，哦哟，太多了太多了！哇塞，这个看品质又好好，你们自己看。哇塞，这里还有，你看，来，3、4、5、6、7，又是一窝。哎呀，太多了，根本捡不完。给你们看这一窝，哇塞，这一窝数一数有多少个？这里还有一个，先把这个捡了。哎呦，有点坏了。2、3、4，哦呦，下面好多小的。5、6、7，哎，这些坏了，不要。这里还有8，这个好像是个菌。哇塞，就这样都刨出来一个，好肥呀！又是2朵，这里还有，这里还有2朵，差点就给弄掉了这2朵，没跑。哎呦，看吧，这里看，哎呦，小心一点哈，哎呦。哇塞，这2朵好大！这里又是在路上，精品小龟龟儿，那就是马路、大路路上的精品菌。我就在这个路边，我就捡了那么大的兜兜。这个乌虫真的太香了。一路提起走都是那个乌虫的味道，真好。